来下一趴。我是十万入手。准备好了吗？各位，各位，各位。这一趴叫做节奏黑白猜，帮了韩总。对，节奏黑白猜，我跟蔡琴直接来演示一下，来音乐下。音乐。要示范哦。要动作，要动作。他现在是很适合那个背心的那个 MV， 在北京买那个。I'm killing it. She gets satisfied and I'm killing it. Your girl so fine, but her fuck is like. She says she wanna dance, but she don't know how to pull it. I gotta start looking like a star. 干都输了，好不好？第一拍你要讲第一拍，就是他会有很多古典，那我们第一个古典就是猜拳。然后剩下的古典呢，就是比黑白黑白菜，对，大家都会玩黑白菜嘛。好，那就是第一个重点。好，那我们的赛制呢，就是各家各出七个人。七个人，我觉得你稳定器如果装的话会变很好，因为我觉得这样手持我手持起来很舒服。我稳定器还没电了，真的。好了，如果你拿这样好像会比较好，手感会比较好，因为刚是拿这样，看你这样，因为你这样大拇指会很酸。我拇指压这期刚刚好。把那个放置排出来，七个人每家七个。每家七个，来人家的一家先上台，来一姐。我们就应该去找我们家人。在那边。他说要排什么放肆。我再说一次规则，就是第一个古典就是先猜拳，然后第二个古典。就是猜赢的人跟猜输的人黑白配，那如果就是没有结束的话，就继续，就是反过来，就攻守互换这样子，直到决定胜负。好的，人家是谁？家是谁？我们。好，再磕。多动动，不然等下累了就。Thank you.
这个排球少年看看我。不懂规则的才是高手。你先攻哦。
他们在打心理战，不要紧张各位。太久了吧，哇，超厉害，I'm gonna make it.
我们都是家，好
把这个交托给我。一招打他军阀。人家表演。人家。人家。都太喜欢了。真的太好，那种跳 breaking 的感觉，每次看到的那种好有趣哦。那我们稍微虽然有点累了，还是掌声欢迎一下人家好不好？人家大声一点，人家会害羞啦。人家